今天要评测的是漫步者头戴式降噪耳机 W820MB 3金标款。3金标？什么3金标？第一个是 HWA 认证，由中国电子音响协会制定的高清音频无线传输标准。另两个是 Hi-Res Audio 高清音频，分别是有线和无线模式。三大权威认证加持，实际表现如何？让我们通过云视听感受一下。从听感来说，这款耳机的音质表现相当出色，采用3频均衡的专业调教，搭载40毫米镀钛复合振膜，各频段表现都游刃有余。低频下探声，亮足但不会过度轰头；中频人声温润通透，高频清亮而不刺耳，没有刻意突出某个频段，整体呈现音乐原汁原味的效果。这里教下大家点亮无线模式的2个金标。漫步者 APP 上点击右上角设置进入，选择高清音频编解码 LDAC 采样率选择 96K， 保存确定，等待重新蓝牙连接即可点亮金标。5种降噪模式选项，根据场景选择对应的降噪强度，可以切换 5+N 大师级音效模式。发烧友模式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定制属于个人的音效。外观设计上采用了巧妙的折叠结构，将两侧按顺序折叠后，能压缩成非常紧凑的纵向体积，而通过旋转耳罩方向又能转换成横向收纳模式，大大提升了便携性。耳套外表使用皮质包裹，触感柔软亲肤慢回弹，头顶接触部位也是柔软材质，配合可伸缩调节的设计，佩戴舒适度令人满意。所有按键操作都集中在右耳上，包括开关机按键、音量加减键和蓝牙配对键，布局合理，便于盲操。这款耳机能达到负49 dB 的降噪深度，实际表现来看，能够有效隔绝大部分环境噪音。深度降噪，环境声，降噪关，深度降噪。盛產的刺繡蓋着我消瘦，如同望得清
清楚。深度降噪，环境声，妈妈，你帮没打的是？降噪关，通话降噪方面，现在是马路嘈杂环境下手机直录的效果，手机说话声音距离手机50厘米左右。现在是切换到耳机收音，大家感受一下降噪效果和说话的清晰度。支持蓝牙 5.4， 有效距离达到10米，最高续航可达惊人的83小时，即使开启高清音质和降噪功能，仍能维持30小时。支持5伏1安快充，充电15分钟即可获得14小时的续航。游戏模式下，延迟为158毫秒，比手机自带扬声器71毫秒增加了87毫秒，这个延迟表现很不错了。接下来拆解部分，先从2次耳罩开始，使用拨片从边缘缝隙小心撬开。耳罩是以一个模块的方式，通过卡扣与耳机固定。发声单元表面有一层保护纱网，耳罩内侧还有一层布置防尘网。拧开5颗螺丝后，首先打开左侧耳机箱体，可以看到做工相当细致，所有线束都包裹了吸音棉，有效避免线材震动产生听诊器效应。右侧腔体同样规整，走线布局井然有序，这种工整的内部结构看着就令人舒心。继续拆电路部分，左耳上的电池居然用上了易拉胶，但是却没起易拉胶的作用，没有拉开胶条就被我取出电池了，还好打了点白胶进一步固定。这块电池的规格是480毫安时 3.7 伏，可以支撑83个小时的续航。发声单元采用40毫米的镀钛复合振膜，箱体四周做了点胶密封处理。旁边一根线路是它的降噪反馈麦克风，而前馈麦克风在耳机的背部。发声单元后背贴了一层白色棉纸，导向声音通过盖子上的这个小孔与外界连通，正向声音也有一个小孔与外界连通，也有平衡耳罩内加强的作用。右耳的前馈麦克风，拆下主板，按键部分LED 指示灯，通话降噪麦克风，主控是恒轩科技的 BS2710 蓝牙 SoC， 支持蓝牙 5.4， 编解码子系统等等。这个 brief 文档真够 brief 的，提供的信息有限。Type-C 输入搭配一颗 TCS9225 过压保护芯片，耐压36伏，防止高压进入损坏主板元件。背面一颗独立单体线性充电 IC， 型号 LP4069H， 规格是36伏800毫安。线性充电虽然发热大，但是胜在简单稳定，况且电流也不大。还有蓝牙天线模块。继续拆看下结构部分，Y形头梁支架通过塑料弹性扣紧耳机后盖。拆开伸缩调节结构部分，盖体上有波浪齿状设计，配合一块弹片形成清晰的段落感。线材采用波浪式走线布局，这颗是折叠部件，材质应该是铝合金的，底下也是铝合金基座，形成线位卡扣。整体用料很赞，做工细致到位，大厂做工没得说。这款耳机我强烈推荐，优秀的3频均衡调教能驾驭各类音乐风格，强悍的降噪性能让你在嘈杂的环境中也能沉浸聆听，清晰的通话质量，续航长，补电快，加上精致的做工和人性化设计，内部用料做工优秀。如果你有头戴式降噪耳机需求，并且预算300左右，那漫步者 W820MB 3金标就是一个明智之选。